我真的怀疑发明这个口呼吸贴的是一个女生，闭口呼吸贴实在是太懂我们女生的睡眠需求了。大部分人真的不知道自己越长越丑，其实就是睡觉的时候嘴巴没有闭上造成的。不仅仅是张着嘴巴睡觉，他还打呼、说梦话、流口水。每次坐车出门呀，张着嘴巴睡觉的样子真的很丑，打呼噜的声音震天响的。他只是把我们的嘴巴给闭上了，不是堵住了，只是限制了嘴巴张开的程度。具体的工作原理你们可以自己点开链接去看一下，大致就是说形成一个肌肉记忆，而且它用的全部是德国进口的无纺布亲肤的凝胶。你看它这个上面全部都是透气孔，就贴到嘴巴上，就睡一整晚觉都不会觉得闷，也不会觉得痛，撕下来的时候也轻松不柳胶。建议你们直接去买它这个升级版的蜜桃款，一盒也不贵，而且有20贴，你买回去感受一下闭上嘴巴睡觉的快乐感。